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斌哥。现在咱们来到泰国龙眼这里，这个 DAW 大家看一下，已经熟了，一串一串的。现在是8月11号啊，大家看一下它的果肉，晶莹剔透，白里透透黑，透黑它的种子，大家看到没有？真的是很不错，这个。可以采摘了，甜度现在17左右，应该有点退糖。肉质也离核也容易，种子是红色的，啊，果壳也是白的，也比较厚，它的果皮，啊，还是蛮不错的。硬枝，它枝条都是硬的，要是其他的肯定是垂下来，你看它稍微。还水平，很漂亮啊，还是可以的，很不错。这个品种的话，现在在我们这边八月多。哦，你看到没有这枝条哇，很粗的，还是蛮不错的，比较可以啊。如果想晚熟的，可以种一下这个，像广西啊、福建啊、四川啊。啊，比这边晚的，晚二十来天，我们这边是八月十几号，那你们那边就九月中旬了。咱们来摘这个龙眼，很不错，这个泰国 DAW 还有好几串，大家看到没有？垂下来的这个。还是蛮可以的这个品种，这边还有很多零零散散。这棵树的话，去年也是挂果很多，今年也是，但是有台风后面吹掉了很多，所以就剩这一点了。它这个口感真的是可以，那个果肉啊，真的是很白。大家看一下，咱们进来阴凉的地方，哇，咱们再剥给大家看。看到没有，真的是很白啊，那个果肉真的是干包脆甜的，哇，不流汁，一点水都没有这里，但是你一咬开里面那个爆浆，哇，这甜度有19有20，这个所以就是现在成熟的啊，很不错啊，这个品种有一股生生脆脆的，也还行，还可以啊。这个泰国品种 DAW 还是蛮不错的。你看这个枝条很粗啊，你看这个从不出来短撮，密密麻麻的挤在一起。这个果，它就是这样的特性。它这个龙眼，嫁接存活率也高，长势也好，来花也容易，年年挂果啊。今年也是挂这么多，去年也有十来斤，今年也有十来斤，我们嫁接了3-4年的树，哎呀，也是蛮不错的，这个品种很可以，真的是果肉是洁白的，大家看到没有？哇，真的是洁白，很厉害啊，大家看到没有？很好啊，期待啊，可以啊，推广这个。这个也是蛮不错的啊，今天呢就跟大家聊一下这个品种，DAW 啊，谢谢大家，我是苹果，喜欢的话请点赞关注。